为了感谢帮助过我们改造蘑菇屋的亲戚朋友，所以今天请他们吃个饭，表示感谢。顺便带大家了解一下福建地方特色美食民俗文化。阿春一大早就过来帮忙了，缺几个灯笼赶紧补上。大门口为什么要放蜡烛？有什么寓意吗？是不是福建这边都这样？有没有懂的？评论区告诉我。窗户外面再贴2个窗花，这样喜庆多了。来个市井，和老公回农村改造。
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怎么分担共享人世繁华？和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第100集，今天改造蘑菇屋门口的花池，看老公如何把门口的花池从这样改造成这样。开工大吉！总是逃不过搬砖的命运。不想追呀，今年一路发。在砌花池的时候，我老爸打电话来说，门口的花池不能高于大厅，有没有这种说法？如果花池太矮又不好看，雨水也会积进去，所以我决定不听他的。我这样一身反骨，会不会挨揍？很多粉丝朋友说我不是在改造老房子，是在改造老公。确实，老公以前什么都不会，还懒，经过这一折腾，变得又能干又勤快了。我要不要开个改造老公的训练营，把你们那些懒的、不听话的、打老婆的老公都送到蘑菇屋来改造改造？你是笨蛋是吧？你是笨蛋。被缺个脚头肉。你还是太年轻了。太年轻了，没经验啊。小米，你要不要喝奶茶？里面很多养死的。你才会养死啊！给小米和铁牛吃几个橘子。从来不敢奢求的我，就开枪，你打着我了。没
肉在邻居家借一包水。总会一直无趣，我的世界什么时候开始昼夜难分，反反复复来去，都是因为想你。气发词前，气发词后，明天贴花词瓷砖。